乡亲朋友，大家吃饱吗？食足哦，相信乡亲朋友应该都吃饱诶。下晝2點，歡迎大家聽聽客家新新聞，準時同用路頭前，向下來收看也嘅新新聞，為您帶來嘅疫情清醒之心。早晨呢，也嘅各縣市都有針對疫情來開嘅記者會。今邊首先下晝愛帶鄉親朋友先來看到高雄鴉片。先來看到高雄市長韓國瑜呢，佢早晨同防疫記者會後，佢就表示講，針對一下屯門金翠峰，還有阿扁哥呢，有24個人，佢哋唔肯接受一條配合。嗰種呢也除咗也以外，還有50幾個人，佢哋都也下係無接天花。嗰種呢，佢表示講，喺講到今半夜臨暗暝5點以前，也哋無接天花，韓國呢無配合嘅。阿扁哥就會照傳染病防治法第13條，最高會對佢哋罰30萬元。韓國呢高雄市長韓國瑜基金比早晨呢，韓國愛針對全高雄市同天線服務嘅差唔多有4000人嘅醫護人員。韓國瑜表示講，希望愛來全面做嘢嘅體檢。韓國呢詳細嘅情形，帶鄉親朋友透過新聞報道來關心較詳細嘅位。工作人員昨定隔離3號確診阿扁哥實施嘅高雄高明山區進行大規模食土。高雄市政府為了愛防疫，針對屯門金翠當中係對高雄嘅350個士官兵進行一條，不過一下還有24個人唔肯配合。身為高雄市這整個疫情指揮官的角色，在這裡提出鄭重呼籲，今天下午5點以前，如果這24位海軍官兵拒絕疫調，我們將正式開打。以這個任務上面有一些機密性，然後上級沒有交代說，可以對外公布這一部分的理由居多。照傳染病防治法，做嚟對其罰6到30萬元。另外，高雄市長韓國瑜咪顯示，會針對全市4000人嘅醫護人員進行全面體檢，本家的安心唔是講下好嘅。市政府的財政非常困難，但是我們願意籌措財源來幫助高雄市這些醫護朋友跟第一線的工作夥伴。所以我們籌措財源完畢之後，是希望能夠幫他們做好這個檢查的工作。市長韓國瑜講，疫情見來見厲害，此案未愛動驚心，愛恢復存案演練以外，5月初3嘅變退演練未聽出愛做，愛同外界顯示防疫的決心。記者陳怡然、陳建坤高雄報道。韓國針對屯門金翠當個位，還有阿扁哥唔肯接受配合，高雄市長韓國瑜表示講，希望佢哋同5點以前聽出愛來接受一條嘅配合。韓國呢其實屯門金翠嘅案到阿扁哥官兵士官也掉，也各件事也經驗咧，溜溜小小就公布出，佢哋下船嘅過後，實施到哪條素材，比如講有些食東西，有些太賣場，案到嘛個素材呢，希望講佢哋去嘅也條素材，會提倡所有嘅國人，提倡所有嘅民眾，而家強心到位。不過一下溜溜小小各件事咪來公布出，也條佢哋嘅腳跡素材，不過也當中沒有假消息。係唔係會有進一步嘅發展？帶嚟看詳細條位。小選市頭做照當地外無萬人卡，引起傳出排協監確診官兵是提供一片嘅假消息，影響到呢件做照點嘅勝利。這邊跟這整條街都影響，讓 7都影響到啊！連續2天哦，2天3天都這樣子，我們晚上更差更多。對啊，幾乎應該客人都不敢來。排協監同間醫師出現確診病例了後，用何時開始傳間醫條點價係確診者是起個嘅素材。間市政府提示件事情形係假消息，警方未透查比對查到全部假消息嘅唔該用就函數體檢處。他們沒有經過查證就直接轉傳到臉書裡面，所以提醒民眾未經查證的事實，不要任意傳播。全間醫團內面有警守人士傳出確診者是起個嘅假消息，大家是唔敢去。警守人表示會針對假消息來年提出告訴。其實不只是我們，那包括一些他點名的店家，其實也都受到影響。那這樣子，他必須要為他行為負責。團長體檢處理下面針對假消息來年就肯調查當中，還呼籲民眾亂傳冇查證過嘅消息，可能會犯3年以下有期徒刑嘅刑事責任，請民眾所多注意。記者林偉霆、文靜凡，嘉義台南報道。
好针对亚条确诊案例，亚条先前实施哪条素材？嘅当然啦，一般民众大家都会请强心，韩国亚下其实有人会谈到讲，亚条阿边个呢确诊案例实施到哪？大家就强下嘅，实在造成讲社会大家见议论，韩国心肝头都会清不安。不过在鸦片呢，要提醒所有嘅乡亲朋友，喺讲谈到嘅亚条素材，研究自家下注意到位，下强心到位就好，唔是安尼强下嘅，韩国按到乜嘅小事就乱传，亚条都会有法则。因为关心嘛，全台湾人士国内嘅确诊病例系426个，亚嘅数目是呢系到初半夜，亚嘅指挥中心公布为清醒数据，估数近半夜因为有哪条确诊案例出现，系会增加到几多少呢？请乡亲朋友听听下家新新闻，从近半夜嘅记者会当中继续来关心。接下来呢，为大家来小结第亚种地图方呢，人家还没看到嘅高雄市针对防疫，希望接下来会有涵盖到位政策，涵盖到位做法。韩国呢也系台中市长卢秀燕近边呢，佢早晨咪表示讲，接下来为到爱防疫，涵盖爱抗体来防。希望唔好有冇乜嘅防唔到嘅素材。估數呢一嘅國建司同上禮拜新北市推出嚟一嘅便推演練過後，一下呢國建司比如講台中市，還有高雄市同一2年以內呢，咪希望去停定來做。估數人看到喎，一嘅盧秀燕被表示講，一下各局處都來針對便推，我嚟想辦法，我嚟想計劃嘅。韓國因為台中鴉片呢要當到嘅強苗，大家清啲嘅。嘅當然就係大家真難強鴉片呢，就係愛防一下呢，強怕會有民眾希望愛來參拜、愛拜拜，強怕嘅強苗一下係佔落嘅當然。古到台中嘅方面係超為10億嘅強苗強下來合作，接下來針對分散燃料，也就會做出新呢，也就係參拜嘅即時影響。希望大家呢唔好拖長時間佔落去現場按到素材，希望透過影響來看到一個參拜清醒嘅情形。韓國人來看到有數片亞種地圖呢，也係一個衛生福利部這篇管制數據條名額當告哦，就係針對講一下全台灣哪條縣市確診病例係分布到哪。按照用色目來看，比如講一紅色咧嘅就係圖一個病例數，縣市當中有19到116個。古到紅色嘅素材有哪條素材？嚟看有新北市、台北市、桃園市、台中市，還有高雄市。現是全台灣病例數千多嘅地方，按照看到啊，嘅當然就係台北市，現是有116個確診病例，嘅條係台北市。另外白天二係新北市，現時有90隻。第三名呢就係桃園市鴉片咯，現時係有51個確診病例。接下來高雄市、台中市一條差唔多都有41個確診病例係分布到亞雜素材。故所全台灣現時確診案例數分布到按到素材，各界當然會開始當講講，一條確診病例係唔係會引來亂走。故所呢，咪對亞家下嘅新聞報道當中咪看得到，各縣市接下來會陸陸續續推出當到嘅一個防疫嘅演練，比如講便推，上禮拜新北市既然推出來，咪既然做嘅，接下來係到亞集禮拜6嘅時節，台中市會停定按年來做。另外呢，高雄市前幾日咧，一個市長韓國瑜，佢咪有表示講5月初3，希望我嚟做到高雄市嘅便推，也係到5月連續假期期間，我嚟推出。故所接下來，嗰位亞集禮拜2日過後，下個禮拜就係5月連續2日嘅。提醒鄉親朋友，連等3日好了。唔過呢，像前一波嘅上個禮拜，一禮拜當中7日當中有3日。台灣係保持無新增加確診病例，不過就到海源屯木甘翠一個逼出嚟全市感染過後，也下當然係冇辦法維持無新增加確診病例。故所無論也下到平常時間，也係接下來就愛到來嘅5日連續2日，鄉親朋友各界呢實在針對防疫，總得要辦事海態。繼續嚟看到喎，也係博嘅呢，除嚟講也防疫以外，各界當關心嘅天熱。就係海源嘅屯木甘翠，接下來針對一櫃台旁嘅事情，投來民意係樣嘅。相信一個指揮中心韓國接下來國防部都會一一來同大家來說明清楚。韓國嘅一個國防部草案部嘅表示講，未來一建議咧，一年都會來開記者會，同各界來交代到清清楚楚。
我提醒乡亲朋友，接下来来关心一下嘅在野美外交嘅部分。因为国家呢就开始讲在野美也下国内嘅情形，系唔系因为疫情有吓得咧？在野美也嘅因为本地有管制，接下来系唔系做在平庸地位，本社会国家体重做在埋下度地位，就唔会大家去排列咧。喺個時間進行到鴉片咯，其實國家一下就唔是排列的，排到重重安尼去買作業面的，因為一下呢做得透過便利超商，韓國呢一個量販店就做得來租運，韓國投名路控數據嘅，大家當出價當呢天就做得先來租運。過後就做得清出價，許多一條素材來量作業面咧，就唔會搶頭擺一下一前頭下馬家下，大家為到會搶作業面，實在當煩惱，對大家來講哦當麻煩。故作一下作業面，一般因土國內嘅民眾又黑又拉嘅，接下來呢因台灣也博嘅，咪同樣嘅作業面送到國際上去做作業面外交，帶嚟關心一下作業面外交做到樣嘅。國員屯門監隨時間進來見太棚，國防部本單講天河批條家下莫開放本民眾上去，唔過有個嘢講有台僑上去參加升旗典禮，係唔係要暗砍咯？外交部先前底毛，部長吳釗燮強調充分配合演員，韓共兩敗支持國軍。國軍是捍衛我們國家安全最重要的骨幹部隊，對於國軍，我們外交部是絕對充分的配合，我們絕對支持國軍。吳釗燮未去到立法院報告作業咩外交成果，現時經營六秀見到有時一位國家嘅兩批總共有1700萬隻，各國表示神夢。唔過外界未有人認為見作業咩以前應該要先講建立邦交。我們捐口罩的目的是要協助其他的國家來對抗這個武漢肺炎所以我們沒有其他的政治目的。還有呢位爭議，台灣建作業咩本新南向國家包含越南，唔過越南前部嘅建呢55萬隻作業咩本法國也到歐洲嘅國家，台灣根本就係同越南聽做外交，唔過吳釗燮強調都有先問過也到有需要冇？你們確定他有需要嗎？那他為什麼還捐給歐洲、捐給日本呢？我們都是詢問對方，或者是說對方有來直接跟我們洽。一個越南的話，它是9000萬人口，但是它一天的生產量只有500多萬片，所以事實上它是有需要的。那所以我們是經過雙方的討論以後，就做這個互惠互利的一個安排。針對台灣和抗疫表現項，數落國際前天，外交部咪按照愛協樣片宣傳。唔過吳釗燮表示，竟然愛數到邀請去參加 WHA 韓去東南，既然透過友邦國家真實提案，係個希望通過理念當強央嘅國家強下促成，係個會持續10萬多千米。記者韓燕、陳百儀台北報道。作業咩唔但唱做的防疫，喺台灣係同佢拿去做外交，有關外交作業咩也詳細嘅內容，等一下同記者會整理嘅簽名呢，繼續同強前來說明。等等指揮中心就愛來開警備宣布講進行嘅擴散病例，夾帶你來關心。長兼發言人以及我也都在場，那我們就先請我們指揮官跟大家報告我們今天工作的一個進度。好，各位記者女士先生，大家午安哈，大家好。那今天呢，我們公布新增這一例的病例。那20多歲的男性是敦睦艦隊的軍人潘世健。那個案4月18日到集中檢疫所隔離採檢，一採的結果是陰性。那4月19日陸續出現喉嚨癢痛、咳嗽等症狀。那21日再次採檢，那今日確診。所以總共這樣的一個敦睦艦隊這磐石艦裡面總共到現在為止有29人確診。那我們現在掌握接觸者1237人，其中509人為居家隔離的對象，728人為自主健康管理的對象。那指揮中心將持續針對個案公共場所活動的足跡調查並公布上網。那再次提醒這個曾經有接觸過相關的時段或活動的地點，自主健康管理14天，外出時請佩戴口罩。若有任何的不適請撥打1922防疫專線。那總共這有427人確診，那我們有253人解除隔離那大家可以看一下這圖表大概從最早以前到現在可以大家看到
蓝色这条线是我们解隔离的那橘色这条线是我们确诊的案件所以这两条线是慢慢的在趋近中那中间一段是比较远，那现在越来越近，但期待这两条线有一天能够碰到一起。那整个进来大概我们还有就是说还要宣布就是说我们延长实施限缩两岸直航的航线及旅客来台转机的禁令那继续就延长。那进来大概我看昨天有讲，就是说进来有一些地方大家觉得在照顾他们的这些市民、居民、县民那压力都很大那纷纷有一些相关的一个措施。那我跟大家也要讲，就是说相关的措施其实我们都一直有做相关的一些规定在那也请各地方政府遵照我们指挥中心相关的一些规定或指引那去做。那又进来讲就是说对医护人员要做裁剪这样的事情那其实这都有相关的规定在了那上个礼拜张教授也跟大家报告过我们一些初步的结果，那我们是不是请那个张教授再说明一下？好，这边可能跟大家特别再补充报告说明，就是我们在整个防疫作为当中，我们保持我们足够的医疗量能是非常重要的。我们维护我们的医疗体系正常运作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对于医护人员，我们从一开始就知道是非常需要特别对他们照顾跟保护嘛那也从国外的很多的例子也知道这一次的新冠肺炎病毒，那有不少的机会会在医院里面造成群聚的现象，那包括医疗工作人员也都有相当的风险会得到感染所以除了整个指挥中心从一开始对于这些防护装备，我们尽量要提供给医疗工作人员使用，以保护我们的所有医疗工作同仁以外，对于医疗工作人员的健康的监测，也是在专家咨询小组从很早就开始也非常关切的那所以在2月下旬2月27号开始经过专家咨询小组的讨论以后，就对于所有医护人员如果有发生肺炎的话，那就一定进到所谓的符合我们的通报定义里面，就要进行通报采检。那之后因为也一直都没有看到我们的医护工作人员是因为肺炎而被检测出来，那就想再往前进一步是不是他还没有到肺炎的程度，那有发烧有呼吸道症状，我们就也应该要进行采检了那所以在3月下旬经过小组的讨论，也是认定说我们要扩大对医护人员的健康监测，所以只要有发烧呼吸道症状的一律都要暂停工作，而且是要进行所谓扩大筛检的一个采检，之后再经过第2次的采检还是阴性的话，才可以恢复正常的工作。这些都是一方面照顾我们的医疗工作同仁，那2方面特别是这么关切的另外一个很重要的理由，就是这些医疗照顾工作人是天天都面对我们的其他的所有病人嘛那其他病人很多都是年纪大的、抵抗力差的万一如果任何医护人员带有病毒的话，带有这个新冠病毒的话，那传染到其他的病人，当然是对其他病人威胁是非常大的那上礼拜6也给大家看了一个我们3月30号到4月15号对所有医疗院所的这些医护工作人员有发烧呼吸道症状的监测结果在这差不多半个月的时间里面，总共监测了1852人，那通通都是筛检都是阴性的结果嘛那所以这个里面其实跟
国外好像说，很容易就医护人员得到感染，好像不太一样哈。那其实是应该是我们从一开始就提供给我们的所有的医护照护、医护工作人员足够的这个防护装备，然后那让他们在有好的一个防护装备的状况下去面对病人，特别是这些确诊或疑似的病例，他们在照顾当中都要有足够的防护装备，那这样子才不会让这些医护人得到在医疗院所里面照顾病人当中得到感染嘛哈。所以这个在我们过去的这样的一个努力通报跟监测当中，可以看到我们的医疗照护体系可以一直维持着很高的运作量能，其实就是因为我们对于我们的这些医疗照护同仁的提供好的一个防护装备，那加上我们持续的努力的监测，没有任何说漏掉而他再传给其他的他的同仁的状况哈。这跟国外比较大规模病人非常多的时候，而再造成医院里面很容易就失守，很容易就医院的院内感染是不一样的。非常谢谢张教授哈。那还有进来就产生了一些疫调的争议哈。今天现在看有些政府就是说对于不配合疫调的哈要予以开罚哈。那我这边必须要来稍微澄清一下哈。在根据我们的传染病法哈，那地方卫生主管机关接获传染病或疑似传染病之报告或通知时，应迅速检验检查好检验诊断。调查传染病的来源或采行其他必要之措施，并报告中央主管机关。好，那这里面当然一个指的是确诊的哈，那一个是所谓的疑似的哈，这疑似的传染病的的报告哈。那所谓的疑似的个案哈，在上面我们基本上是定义成就是说是法存通报跟扩大筛检通报。好，那这两个的通报都经过有相关的一些症状，或者以前有相关的接触史 TOCC 这样情况，经过医师的评估之后，那进到我们的通报的这样的一个网络，好，那就会变成我们的疑似的个案。好，那这疑似个案如果确诊之后，那我们就展开一连串的疫调。所以这个疫调对于疑似传染病并不是任何人去定义的是经过医师的评估，然后再通报成我们通报在我们的网络上面我们有个法传通报的网络，一个是扩大筛检的网络，这样子。那为了让大家让这个事情在咨询上有依据，事实上我们在2月9号就发过一次文那很清楚的就是说，对于请贵局督导辖区医疗院所依照说明段办理严重特殊性肺炎疫情调查及追踪相关的作业。那这里面我们从2月9号起，疫调的对象修正为严重特殊传染病肺炎之确定案例或极可能的病例，并于个案确诊后24小时完成疫调的作业。所以在这里面我看到就对有这个24名的海军官兵的拒绝疫调要开罚，除非他们是我们的一个确定病例或者是极可能的病例那否则不适用这43条或者就是说我们第67条的一些相关的规定。那这里面当然说讲一个道理来讲，就是说这些在里面当然有一些确诊我们送到医院去了，那有一些有症状的我们在观察中，那采验中，那另外其他的他们可能是一个接触者，他并不算是我们的疑似个案，也不是我们的疑似的病例。那当然昨天还前天是昨天我跟高雄这边有通过一些电话，我说如果地方单位想要对状况能够更了解，我们也愿意帮忙跟检疫所来做协调，只要能够确定身份要了解我们也不反对。但并不代表说这些人是在法定义务要接受调查，好吗？这两个要把它分清楚来然后第二个在刚刚我们讲说医护人员的采检那当然医护人员的采检就是本来就列到我们的扩大采检范围的对象了那有必要就可以采地方也不用再筹措裁员来做这件事情。那这件是一个基本上这个扩大采检的对象进来，采检的费用都是由我们编列费用来予以
支付了哈。那这个必要性来讲，就从刚才张教授的报告，我们从3月30号到4月15号，多的医护还有照顾机构的一个采检情况看起来，总共采了1850位左右，那都是阴性。所以在必要性，我觉得是不见得有这必要。不过，采检还是要经过医师的评估。那对于就是说可能的症状，那进入我们的法传通报或是扩大筛检的对象里面。那是依着这样的一个方向来做，就没有错。那至于地方有时候在反映说这一次交下去的资料，有些大家觉得说到底公布的范围多少是比较恰当的，希望中央能够做一个统一的规定。那事实上我们在4月1号4月1号在记者会里面我们也事实上也把这发下去了，就是说对于这个确诊个案资料发布的原则，实际上在上次来记者会跟大家讲说，那有一些是原则要发布，那有一些是原则不要，有一些视情况，所以相关的一个公布的一个准则，事实上都已经有相关的一些规定存在。那至于在整个在公布上面，我们特别为了在这一次我们发下去的讯息比较多，那为了大家没有一定的可以遵循，所以在经过地方政府的建议，我们认为说在跟大家提醒，就是说兼顾疫情调查是需要以个人隐私的保护，请贵局对于武汉肺炎确诊个案之疫情调查相关资料务必审慎处理，并注意个人的就是保护个人的隐私。所以我们也有相关的一个说明项，都已经发到地方政府。那地方政府可以依据我们这样的一个原则，不管是公布的范围，那跟也公布注意个人隐私的一个情况，都可以根据我们的这样的公文来做进行。那以上跟大家做这样的一个报告，那大家有问题现在可以提出来。长官好，台视提问，想问一下说今天的这个个案因为它也是2采阳性嘛，但是之前张教授有说，就是通常发病到某个程度才会有时阴时阳的状况，那这一个感觉是他发病的前2天还是验不出来，这怎么会有这样的状况？然后另外还是想问一下说，就是这个军舰他们是套用渔业署的这个规定，但是其实先前有很多国家都有军舰染疫的情况，那想问一下说指挥中心有没有先针对这个部分来提出指引？因为很多人会想说军舰是不是要用更高规格的方式？谢谢。相关里面我们就是根据那样传播的一个指引，还是我们间隔的一个检疫的时间，定下相关的指引让大家参考。那指引的时间应该在目前来讲看起来够，我不敢讲说以后是不是把时间再拉长。不过目前我们是定这样的一个观察的一个时间。那最主要是在这个观察了在这段时间有任何的症状，那就应该予以采检，如果都没有才会算是这样的一个检疫算是完成。那另外一个什么？发病前是不是一定可以采检得到阳性？这是不一定的那发病后，原则上应该都可以采到阳性的结果。不过我们也曾经说过，我们发病后也不是这靠一采就决定是或不是。我们发病后，其实如果万一一采阴，我们也是一样是会根据我们的规定，也都是要2采，就包括我们的所有符合法传通报定义的个案也都是一样那这当然就是之前也跟大家报告说明过，有一些因素有可能造成这个一采会阴，然后2采才阳的状况所以这个他在发病前我们去采得到阴性结果，那也没有太大的意外了那发病之后，我们当然就一定要好好的采。如果万一一采还是没有阳性，我们还是会做2采的。其实在1采、2采的情况，其实我们在这里也说明过很多次嘛因为大家曾经也常常一直建议，就是说希望能够就是说所有境外回来的就全部采。那采完如果是阴性就可以放人那阳性我们就治疗。可那时候我们还觉得说我们要一个观察期，因为我们还是一直认为就是说在没有症状采的时候效益很低那留下一定的观察期，这样的一个保障会比较好。而事实上这个船上的情况也会一样在1采的时候，因为我们是全部召回全部采所以在采的那时候那时候有症状都到医院去
那没有症状的就留在我们的那个集中检疫所去采，所以那时候大部分是没有症状，但是有几个后来问起来，他曾经是有症状过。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一采阴，然后再二采有症状出来，再采变成阳。我相信这几天跟我们在坐飞机回来的情况一样机场采，我上次有报告过嘛一采大概就是说有一定比例的阳。那我们在居检采的时候，会比机场采的稍微多一点点，因为那个天数比较多，大概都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那我们持续密切的观察。部长好，信传媒提问，这边有2题想要请教。第一题就是中研院今天有表示，快筛试剂已经交给7到9家的厂商量产。那请问是哪7到9家的抗原，哪8家的血清抗体有公布吗？那第二题想要请教张教授，以台湾确诊的病例来看，脚趾头长水泡是症状之一吗？还有康复后5天内眼睛分泌物还验得到病毒吗？以及也有看到说美国格罗斯大学研究人员获得 FDA 的核准，就是表示说唾液检测病毒。那请问指挥中心是否有关注到这个资讯？那未来是否能用在台湾的筛检上？谢谢。对于相关合作的厂商如果应该是中研院那边，如果他觉得可以公布，他来公布。不过我要再提醒，就是说相关这种快筛做出来，并不代表就是说快筛就一定能够用或者符合我们现在的一个社会情况跟我们的需要来使用，这是2件事情。我们要看它的一个灵敏度跟它的特异性到底够不够，跟台湾的一个背景的资料是不是能够相符合，那选择一个特别就是说比较适合而且有效率的方式来做。好，那个最近又有一些新的在国外的发现或报道嘛，那包括皮肤的一些表现，在这些新冠肺炎病毒感染的病人身上可以注意到一些比较有一点特色的一些这样的一个状况。那这个所谓脚上的一个水泡，在有这样的报告以后，因为这些确诊的病人，我们其实都是关在负压隔离病房里面的如果病人自己没有主动描述的话，其实有时候在这样的脚上的一个小小的水泡，或是稍微有点红的水泡，不见得是就会特别去观察到的那不过有这样的报告以后，那我们的第一线的医护工作团队也都开始去注意到有没有这样的现象那就我目前的讯息，确实有一些回报是说好像也有这样的状况那先前的一些解隔离的个案里面，在我跟主治医师的通话当中，曾经有听过他们报告说有一小段的时间有出现水泡，可是我没注意到那是在脚上还是在哪里所以换句话说，也许我们的个案也可能有这样的一些状况那第二个就是所谓眼睛，先前也曾经有各位朋友也曾经问过这个结膜炎是不是一个这个新冠病毒的一个表现的症状之一那在我们自己的个案里面，我们都没有特别描述到他们有结膜炎的一些状况了那至于眼睛的分泌物里面是不是可以分离出或是培养出这个病毒那早先是曾经有这样的一个报告，那也曾经有一篇新加坡的眼科的特别对眼睛的一些做培养去看是不是能找到病毒，他们的发现是没有那确实有些地方说他们有些地方说他们没有那在我们的个案里面，我们没有特别去针对眼睛的部分再去做病毒的检测或培养因为我们都没有看到有特别所谓的结膜炎的一些状况。那唾液的部分，当然很早香港的报告里面就提到说唾液是也可以检测出，用唾液的检体也可以做 PCR， 也可以得到阳性结果。在我们很早的个案里面，我们应该说在台大照顾到全国第2个个案，诊断出全国第2个个案开始，我们也用类似的方法，我们叫做漱口水那让病人含一些这个生理食盐水大概10到15 cc 的生理食盐水到嘴巴里面，让他去漱口，特别尽量漱到后面喉咙的部位，然后再把它
吐出来，吐在我们一个这个无菌的一个收集罐子里面，然后去做检测，是可以得到阳性的结果哈。所以很多医院也有采用这样的一个方法。那这个方法是我们早年在2003年 SARS 的时候就曾经验证过哈。因为大家要去采喉咙试纸、鼻咽试纸，都觉得有一点担心嘛哈，会不会说因为这样子跟病人有比较近距离的接触，或者是去采检的时候病人就啊，那是不是有机会会增加这个飞沫喷出来的机会？那所以我们当时就曾经借用这样的方式，让病人自己输出口自己吐出来，那医护人员不去跟他那么靠近。结果我们也发表这样的报告，是可以取代掉我们的其他的采检方式哦。所以换句话说，这个里面当然输出口吐出来的东西，除了喉咙部位的分泌物以外，里面当然也很多口水的部分了哈。所以换句话说，用唾液来做检测，当然也是一个方式。不过它的敏感度到底是不是100%都可以验得出来，这还是需要经过一些验证的。不好意思，东森新闻提问，想请教一下，刚刚指挥官有提到说，就是在之前有关这个24位官兵说不配合疫调部分，针对法规的部分可能比较不适用现在的法规。那想请教一下说，这24个不配合的人是属于疑似个案吗？然后第二个想请教的问题是，就是有媒体认为说，其实5年前药事法已经增列了一个紧急授权条款，可以让这个指挥中心7个半月的流程缩短到1个月，让卫福部食药署可以就是但是卫福部食药署到上个月26号才在生技业者催促下放宽可以使用模拟检体。想请教这个流程上是否有一些法令上的问题，所以让这个快筛的那个试剂检体的部分好像流程上没有这么快，谢谢。第一个大概你说快筛公布相关的一些准则，其实本来就这样在做了。事实上在整个你相关的不管这些生技的一些相关的制品，它是要我们一个相关的书面的审查、资料的审查，然后相关的审查通过之后才会进入到这样的一个验证的阶段来。所以事实上在前端里面并没有相关的产品是符合的，那近来有一些相关产品已经陆路审查通过。那至于在拒绝疫调的部分，我不清楚这24位指的24位我没有这样的一个名单，我只是提醒说在这里面是要符合确诊或极度疑似的病人，而极度疑似的病人里面也有相关是应该是通过我们的法程的通报或扩大筛检这样的一个个案。那当然是必然有义务要来配合疫调。那我不知道，就是说只是提醒说这24位不见得都是这样的一个对象尤其我看起来好像比较像是我们检疫所其他的这些没有染疫的官兵。那他是一个确诊的好几层的一个接触者，他不会列在我们这样的一个确诊的个案跟这个极度疑似的个案。部长好 ，ETtoday 询问，想先请教有关磐石舰上人员的抗体检验。昨天有询问到，最快今日会有初步的分析结果，不知道目前有没有一些资料可以分享？那这样的结果是不是可以厘清感染时序、船内有几波感染或者感染来源等疑虑？那先前我们在埃及的境外移入个案的时候，也曾经比对病毒株来厘清感染来源，这次会不会做类似的分析？谢谢。那在这里面的快速，我们大概有一个实验室的资料已经收得差不多，那其他2个实验室的资料还没有完全。那我们这次还是跟大家报告说，我们要把所有的资料要把它弄完全。大概有几个资料，一个当然就是我们这 PCR 的资料，那这样已经有了。然后第二个当然就要相关的一个症状的一个起始，跟它一个病程期间。那这个要花一点时间，这需要跟确诊个案好好去了解，去提醒他们以前有各类的症状，那可以来加以分析。那第三个就是我们这个血液检查的一个结果，那根据因为每个实验做的方法不见得都一样，那可能在结果会有一些差异，也不一定，因为结果还没出来我也不知道。然后这些所有的结果里面
大概我们还是要一个 team 来做一些相关的研判，那才能够让这样的一个图像能够比较清楚一点。指挥官好，民事提问，想问，因为昨天部长说到台湾有10多天没有本土的案例，那部长认为现在台湾面临的威胁比较属于哪一种？因为有专家表示说，是不是隐藏在社区中有一些病患，他可能目前无症状或是什么状况，所以有随时爆发的可能。那第二个问题是，目前这个军舰案，如果从15号开始算起的话，潜伏期14天，是不是30号就是过了就是过关？那么有医师担心说，如果有外扩可能，是不是潜伏期还要再轮14天比较安全？那指挥官怎么看？谢谢。非常谢谢哈，就是说，我这样讲应该是说，本土的个案应该是10天吧哈，今天到现在是11天嘛哈，到今天哈。就本土案件是今天是0，是维持11天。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本土个案本土里面是不是有一些隐藏式的个案，或者是一个无症状的个案？那当然是有可能会有。那我以前在讲就是说，我们要针对我们能够处理的问题，积极仔细的去处理它。那如果说隐藏的个案会不会很多？我认为是绝对不会。因为隐藏的个案、无症状个案再怎么样，它会搭配一定比例有症状的个案出来。那我们现在还看不到这样的一定比例的有症状的个案，所以我们对于说隐藏式的个案，我们不敢说没有，但是我们认为是很少。那第三个，我们现在当然是一个11天的零确诊，在代表整个的本土上面，相对的它是安全的。但是现在因为国际的情况仍然是很严峻。那加上这个敦睦舰队这样的一个个案，所以我们现在持续是一个非常严密的监测期。但这个个案，这个敦睦的个案跟我们台湾本土的情况，我认为这是一个相对独立的事件。所以我们对这个事件要严密的观察，但也不用说因为这样的衍生，就是说台湾现在变成不安全了。这是2个不同的事情。因为敦睦毕竟是从外面进来的。它不是从这，是在日月潭绕很久，然后变成很多的病例出来。它并不是在本土里面出来，是从外面进来。但来源我们需要再来做一些研判。不过目前来讲，我们把它当做一个独立的事件来看，那仔细去分析，那仔细去做相关的疫调把需要隔离、把需要框起来的框好，那裁剪也继续做。但目前维持这样的一个步调。指挥官好，这边新唐人提问，想请问一下，就是日本现在市面上有发现 MIT 制造的口罩，然后那个他们附的检验书、认证书是深圳的，那像有中国制造的假口罩流传在日本市面上，那想请问就是指挥中心这边的看法，那还有就是现在 MIT 的口罩，我们要如何去分辨它的真伪？我们当然在相对的仿弹上面会有 MIT， 但是有人硬要把它印 MIT 那当然我们会就是说，如果在我们这边的话有这样的个案，那用这样不实的这样的一个标示，那当然我们会予以处分了那在日本这个案我就不是那么的清楚。不好意思，健康传媒这边也是想要问刚刚那个日本的问题就是说我们这边一直在外媒一直在称对我们两岸都在执行口罩外交啦。那大陆那边也确实在到处赠送口罩或者卖口罩，他们常常也起来。那当然是说各国对于大陆的口罩的品质是有疑虑的。那如果日本这边已经发现到有深圳的口罩在仿冒台湾的口罩来卖，这样会不会对于台湾的口罩的声誉或者是品质有一些毁坏的疑虑了？我们是不是要认真的澄清说，台湾目前没有卖口罩到国外去，也不可能出口来卖，都是以国际正语为主。第二个也是口罩问题，例如说口罩我们这样就讨论到，就是说现在大陆因为
目前是因为他们是谣传是说不织布的口罩不织布价格上扬，所以他们的厂商没有办法把不织布放在里面，所以才会有劣质口罩，所以他们也要产生被国家要求要增加那么多的量去外赠，所以劣质口罩的原因在这里。那台湾这边我们对于不织布的量，国内还有多少量？那我们能够跟国外还可以买得到吗？那国内它有储存的量，在不织布上面有多少？然后相关还有这一次的20岁这名男性呢，我们现在都没有在公布说他有到哪里去，对不对？他只有那个网站上，可是这一名确诊个案，他是居住于哪里？他曾经的活动范围，还有他的接触者有多少人是居家隔离或者健康管理？他有接触过多少人？针对这个，我们好多天这个磐石舰队的个案都没有报告出相关的数据，那可不可以今天针对这个20岁的个案能够报告出相关的数据？谢谢。当然，我想就是希望就是说，对这些相关确诊的个案跟以前一样，相关的一些他的一个病史跟他的一个接触的情况，可以，我们这样下来就把这个个案照着以前的，因为那时候一次很多，那这样我们可以慢慢把它整理好相关的这些状况，可以跟大家来做报告，跟以前一样的这样的一个 form 来做。好，那至于就是说。台湾的大概不是不织布吗？还是它中间这一层主要是一个熔喷布？那熔喷布台湾现在，我今天早上在经济部才报告说，在台湾现在基本上的量，我们现在有100万吨，100吨，好，有100吨嘛，好，100吨，好，那我们可以，那时候我们都是自产的啦，好，我们自己在产的。那经济部现在也在协调相关的公司，希望能够把这样的一个机器。能够我们自己再做几台这样的一个机器，让我们的产能能够更稳定。那至于当然要澄清，就是说台湾现在的这些外科口罩跟医用口罩，基本上我们是只送不卖了那是根据相关的疫情的需要跟这个医疗界医护人的需要那我们去提供这样的一个帮忙那没有在卖的这没有在卖，在国外了没有在卖你好，报道者提问，想要请教一下那个副指挥官就是那个之前劳动部有宣布说移工入境要集中检疫14天，但是指挥中心之前有紧急宣布说从4月21号开始2周集中检疫所都要暂停收治移工，这是不是就代表说这2周移工都没有办法入境？那预计会有多少移工应该要进来，但现在进不来？但是台湾现在在照护上面，其实对于移工的需求并没有减少，那这部分应该要怎么样缓解？那另外就是像这样紧急宣布，那团体也反映说，像机票啊、抢到的床位都作废，有没有相关其他的配套跟补偿？谢谢。应该是在之前，其实劳动部那边就已经是先采取，因为要求2个啦，一个是社福移工，另外一个是产业移工的部分。那一开始，后来他们调整成全部都进到集中检疫场所，或是必须业者提出这个1人1室的这样的一个居家检疫空间，那也经过劳动主管机关、地方的主管机关去审视过，符合我们居家检疫的这个规范之后，那他才可以提出来申请要移工要入境。那从我印象中，应该是从4月的上旬开始的样子，就开始都没有案件，所以都没有移工入境，而不是4月21号才开始。那当然因应这一次的这个舰队的事件，那因为我们有调拨了一些集中检疫场所的空间来做这个舰队官兵的集中检疫的处所，那这一块呢，劳动部也来一起帮忙，就在这一段时间先请产业先暂停。那这个会保留这个产业申请移工的这个资格的部分，所以我还是要再说明一下，就这个空间的部分，如果仲介
或是这个雇主的部分，他们可以提出1人1室的居家检疫的空间，他依然还是可以去跟劳动部来做申请。那只是在这一段时间，因为我们配合整个防疫的需要，可能集中检疫场所暂时我们留做更好的准备所以暂时没有提供来因应移工的这个部分。那当然我们在空间上未来可以舒缓，那我们一样会持续在协助移工的部分可以来进来台湾。可以再说明一下，基本上不太会缺了因为我们现在就是说本来要回去的我们可以延长嘛所以不会一下子就断的，不会说现在有出去没有进来，现在是要出去的都可以想要留下来都可以留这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是我们现在可以运用的当然是雇主的本身去安排一个适当的地方适当的管理或者我们有检疫的旅社可以来运用。那现在只是因应我们这一波可能需要集中检疫的人比较多，再加上有几班大家知道前两天也有这个类包机那过来也有一些可能在国际就是说国外救援的必要，所以我们把这样的一个空间把它留下来那至于在使用上面，那对于这个移工上面应该是还可以只要协调的过来。焦点事件，想要先请问那个张教授，就是说目前磐石舰有5位都是2采阳的，但是是不是可以把它区分成2种情况？就是说前面4位好像是属于发展到一段时间之后进入时阴时阳状况，而今天的看起来比较像是说从潜伏期到发病，所以才2采阳，是不是可以做这样的区分？那第二个问题是说，现在在台湾目前会进行疫调的群聚事件中，是不是大多数的案件都是在初期就被侦查到的？那像磐石舰这种发展了一段时间的群聚现象，是不是少数？可以说是第一起发展了一段时间的群聚现象嘛？那最后想要请问，就是说，国防部表示今天也会开始每天开记者会，然后说要说明疫调的进度。国防部是可以自己说明疫调进度的吗？以上，谢谢。好，这个二采阳的状况，在我们这个独木舰队现在的状况，确实如你所说的有一些是因为前面的已经发病，那到回到国内，然后在我们开始做这些采检的时候，确实已经有一段时间了，所以就是昨天所说的在进到这个时阴时阳的状况的时候，当然有可能会1采阴，然后2采再阳。那今天这个个案确实没错就是我们先前也提过，那他们需要被集中隔离开来，主要就是需要观察他们会不会在这一段时间经过潜伏期，在这一段时间出现症状，然后我们就需要采了。那可是在进到集中检疫隔离之前，其实我们就全面都先采过一次嘛所以当然会那一次会阴，然后后来出现症状的时候再采才会阳。这是也先前也曾经跟大家做过这样的说明，说我们不是说前面侦测到24个，我们就已经认为全部都已经 OK。如果全部都 OK， 我们就不需要集中检疫隔离了集中检疫隔离就是观察他们后续是不是有可能会有出现症状，然后出现症状，我们通通都会再采这再采就会出现这样的2采阳的状况那疫调的群聚现象，当然这一次的独木舰队因是特例了因为它在海上的时间已经很长了嘛所以在海上时间当然不会被我们做任何的疫调所以当然是回到国内，然后也在靠港以后，在一段时间再开放，那之后这些个案才被诊断出来，所以确实它的时间当然是在我们比起我们在陆地上的其他任何案子，它的时间当然都是比较长的，是没错的那当然这个案子对我们来讲当然是一个比较特殊的情况也确实没有这样那么长的一个时间在一个单独的空间，所以我们对这个案子也非常的重视一方面当然是能够透过这样了解它的一个途径，那当然另外一方面也对未来的一个相关的一些政策的思考会有帮助。然后第二个刚才问到说国防部他开记者会他这个
疫调的相关的情况，那个资料应该是由指挥中心来提供给他，他们可能做他们的一些行政调查，或是一些生活的情境，或官兵的一些相关的状态，跟报告给各位了解，就是说关心的国人来知道。但是疫调本身它文在宪法这是法所授予的一个公权力，是要有疫调资格的公务人员相关才能够去询问相关的这些事情，而对于所要公开或揭露有保密的义务，那还有必须要遵守的一些揭露的一个范围。所以这部分大概是我们这边会给他们提供给他们帮忙社会对这事情的了解更多。不好意思 ，ET Today 提问，今天新闻稿有提到那个湖北类包机返台的民众又有1人就是有症状送医，想问一下他是4月20号还是4月21号的班机，然后大约年纪还有症状，那他的采检结果出来了吗？谢谢。相关的资料我们会后再来跟您说。现在一个个案，大概前几个个案大概都采的是阴那这个个案我等下有结果跟大家来报告再问一下好了。指挥官好，黑猴健康网有2个问题请教。针对那个刺络针，有专家曾经提出说，这个新冠肺炎可能会导致肝损伤的研究，不论是轻症还是重症，都有患者可能有一定比例的肝功能受损情况。不知道对于这样的情况，张教授有这样的看法，以及台湾的确诊个案有这样的情况出现吗？第2个问题是，昨天那个花莲慈济大学有出现学生确诊肺结核，但因为这个肺结核也是属于第3类的传染疾病，也需要做疫调。那现在因为防疫也不断升级，这样第一线的防疫医师的负荷量会不会太大？那未来要如何应付这样的突发状况？以及这个肺结核也是肺部的疾病，它的症状跟新冠肺炎其实还蛮相似的。那是不是可以提供民众一个比较清楚的指引，什么情况应该要就医呢？谢谢。好，有关于您的第1个问题，是不是会因为新冠肺炎病毒感染以后造成肝损伤的一个状况？在我们读到的其他的文献，还有我们自己的经验里面，没错，它当然会有肝指数，会有一些病人肝指数会有一点上升。那在我们的所有个案里面，它的肝指数大部分都还是维持正常。那少部分肝指数是会有一点点轻微的上升，那我自己亲自询问过的个案里面，那几乎都很快后来就恢复了，所以并没有造成真正的肝损伤的问题，这是我们的经验。结核在台湾其实它发生的个案数一年大概是8、9千例啊。那不过所以它是在最近10年有长足的一个进步了啊，几乎减低了在1半，降低了1半的一个发生数。那不过以在这个年轻的这个人啊，尤其是校园那个肺结核，其实我们都有一套的 SOP。那如果说有监测到说有一个确诊的个案，那对于他相关的一个接触者啊，那都会去做这个预防的一个投药的一个调查，那看他是不是有可能有隐藏性的肺结核啊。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如何去有症状的部分，通常这个肺结核大概是属于这个久咳。比较咳的这个时间比较久，那另外它可能还有一个7分筛检法的一个部分，是可以提供一些民众来做一个快速的一个筛检。那当然最重要，它可能还需要一个 X 光，还有那个痰液的一个检验啦，哈。那这个就是说，如果说有发现这个久咳不愈，那都可以去跟这个医师就医，那告诉他这个可能的一个，或者说有没有以前有可能接触到可能的一个结核病，那这个病史还是相当重要的啊。以上，谢谢。指挥官好，8大新闻提问，想请教一下，像昨天澎湖县规定民众外出一律要戴口罩，违者就要罚3000，然后还有家乐福，还也开始宣布说入内要强制戴口罩，否则就不能入内。那么指挥中心什么时候会开始，或是到什么程度就会规定要全面戴口罩？谢谢。
我们现在没有什么特别的理由要来加强我们这样的一个集会的规范，或是戴口罩的规范，所以我们还是仍然希望大家能够维持一个社交距离。那没有办法维持的时候，或者空气特别不好，或到医院去，或者有生病，或者要跟有病的人相接触，或者是自己是慢性病等等的情况，我们希望他戴口罩。那其他我们并没有一个强制的规定。那另外刚刚有关于我们的类包机好，类包机的话，那第一批的时候是有3位送医那裁剪之后全部都排除了那第二批的话那第二批有1位送医，那已经排除掉。那在昨天晚上，那有1位小朋友不舒服，那现在已经在做裁剪当中，那有结果的时候再会跟大家来做报告。他的症状的话，他是身体不舒服啦那一些的妈妈陪同，一些的发烧小朋友发烧，现在已经回去。长官好，年代易电视提问，想要请问部长昨天有提到说会运用世界大会期间来积极投书各国媒体，那想请问一下部长，目前投书了多少国家，还有团队花了多少心力准备？有哪些国家目前是有特别关注台湾的吗？谢谢。现在关注台湾的很多，那当然有很多的同仁在一起做这样的一个相关的准备。那一般我们在 WHA 之前都会做这样的一个投书。那今年很明显的就是在投书里面受到的重视度跟刊登的比例都提高很多。那要一方面，另外也要谢谢外交部的帮忙各个外馆也非常积极的来推动。那台湾现在的能见度，在我的感觉是高了很多，跟以往来比较的话。TVBS 提问：目前因为民众对于国军这个疫情调查的状况有蛮多的舆论压力啦。那国军目前在隔离所的状况，我们有没有特别注意这些军人他们的心理环境？因为是不是可能特别像过去在隔离所，我们会派一些可能心理师或专家去协助他们，也许让他们更配合疫情的调查。那另外是。因为国防部现在每天都会开记者会，那我们指挥中心的记者会跟国防部的记者会是不是各有所谓比较不一样的方向？因为各有所长嘛，所以才会有相关的分开吗？或是他们向我们指挥中心得到了一些疫调资料之后，再针对可能国军比较专业的方式去发布给大众？那另外指挥官刚刚有提到。裁剪的部分，目前未来我们可能会留一些空间给国际上可能有些国家未来需要救援的，这部分有锁定可能是哪些国家比较注意吗？谢谢。跟裁剪没有，我是对不起，就是协助他们可能是就包机啊或类似这样的模式。那当然都指的我们的国人在有一些国家的边境被封锁了之后，那他们有觉得有必要回来。有需要那个环境不好需要回来的，就跟武汉的情形一样了觉得国家封了以后，我们可能是帮忙怎么样让他们可以回来。那至于每一个单位开的记者会的目的不一样，那我们大概就是就这疫情的一个变化跟大家所关心的这些相关的疫病的一些专业的问题来跟大家来做沟通。那国防部可能有一些相关他需要做的一些行政调查或等等的一些情况跟大家来做报告。那一部分跟我们的疫情的相对的是比较没有那么直接的关系，所以就不会在一起来做。那至于在里面集中检疫所里面，我们维持有心理咨商师，有一张我们的关怀的专线都会进去来了解他们心理的状态。那如果有必要的话，那我们可能会有心理医师、心理咨商师跟他们来做联络。好，我们是不是时间差不多的最后几位好吗？不好意思，苹果日报提问，就是说，因为今天有询问北市卫生局有关于疫调的一些流程的部分啊，那有一些是在讲说，在负压隔离病房的时候，目前疫调仍然以电话为主。那变成说，就是说，有时候疫调在使用电话还是必须的一些措施。那想请问一下，就是说，因为国军这种，他们有一些任务性质，可能会有一些电话疫调上面的不方便。那指挥中心是否有针对这个有一些 SOP？ 然后还有就是说，该怎么样子，就是说在电话疫调的时候，可以在跟军人上面的这个职业能够取得一些相关的一些信任。当然，在做疫调有很多的方式来做进行嘛那我那天有特别提到，是因为我有收到一些相关的一些情况，就有一些人就是
好事之徒哈。那希望来问这里说，我特别提醒说，疫调本身是要身份表明的。好，要能够就是说提醒，就一般的人不是说你电话打来说我要做疫调，那什么事情都跟他讲，那可能个人的隐私会受到伤害。那至于在集中检疫所，我刚才讲过，就是说昨天还是前天，我实在记不起来，就是说我有跟高雄市讲说，如果他们觉得说要扩大对这些本来是不在我们的强制疫调哈，就是负有法律之责的疫调的人员身上要做进一步的了解，我们也不反对。好，那但是呢，要让这个就是说那个集中检疫所的人可以知道说相关的身份是有这样的身份资格的，所以他们需要的话，我们可以帮他来做联系。好，是这样子的。哲刚好，这边是中国时报提问，这题是有关纾困的问题，就是劳动部将自营作业者或无依定雇主的劳工纳入纾困。但是现在却发生，就是有同样是劳保的渔民被排除在外。但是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餐厅几乎没有消费，渔船就很少出去捕鱼。现在渔民又要支付外籍渔工的薪资，日子很难过。那是不是这边指挥中心能够发挥跨部会的沟通能力，请劳动部与农委会一同来研议，将渔民也纳入纾困这边？谢谢。好，我想没有问题哈。我们这是纾困，那院长的意思很清楚嘛哈，是需要的人我们就想办法给。好，所以有这样的有需要的哈，那我们去请这个相关单位去研议他的身份哈，如果不适合这一项，那是不是其他项可以来试用？好，那如果不行的话，我们再一起来研究说怎么样来做一个最好的帮忙。就应该是着眼你说你需要的人，而不是在你说刚好有这个身份，有时候这身份别刚好就在这种擦边球哈，刚好没有弄到，那这样有一些特殊的个案，我们都会来研议。那内政部这边有没有哈？好，所以纾困这个还是虽然不是我这个完全这个权责里面，但是我们政府的态度很清楚是要帮助在生活因为疫情产生困难的人，我们会想办法来帮忙。不好意思，三立新闻想提问，因为在台中有磐石县确诊患者的家属说他现在在居家隔离中，然后他有打给192说他希望可以采检，但是台中卫生局请他自己开车去大医院。想问一下，就是地方卫生局这么说，是不是可能有不太妥？是可以请他们自己开车去的吗？谢谢。有关这个敦睦舰队这个针对他的这个无症状的居家隔离者的采检，就是我们最近是有跟卫生局这边提醒了，就是说为了加强这次的一个采检，所以我们是针对是说，如果是确定个案，如果他们有亲密的接触的话，就属于比如说家属啊，就是家庭的密切接触者的话，那就是会在隔离后5天来采检啊。那这个部分当然是可以让卫生局这边来安排，看是用救护车或是自行开车，那这都没有问题。以上。好，那跟他们觉得还不是很清楚是？我们现在是特别对他们亲密接触者。以前我们是亲密接触者的时候，可能是要有症状，然后才来安排采检。那这一次因为大家对这个问题是比较关心，所以我们特别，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那种潜伏期有可能是比较发病到5到7天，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我们特别安排这些特别有这些接触的人，就5天就先采，看看情况。那至于我们在去采检的时候，以前的规定就是说，不要搭乘大众交通工具，所以以前你看到有些就是骑摩托车去啦，有时走路去啦，有时候开车去，那当然他都没有办法，而且需要帮忙的话，那可能就卫生局或相关单位会有来协助他这样的一个交通。好，那我们今天的记者会就到这里，好，谢谢。客家新新闻为乡亲朋友来整理今天的记者会重点哦。今天呢，家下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佢喺公布讲，今天要在个新增加嘅军队业咧确诊案例，佢喺磐石间当过嘅军官，估数呢现时也嘅全台湾累积起来嘅确诊案例係来到為427咧，今天新增加一咧，韓國呢累積死亡案例還係維持到6。
現時斷木間吹蛋糕也嘅自吹訓練，也所有嘅確診案例來到為29位。韓國呢陳時中今比針對講，因為呢早晨也嘅高雄市政府今日又表示講，市長表示現時還有阿邊個嘅條係唔肯配合，韓國唔肯接天花來配合一條。家下陳時中就表示講，接下來呢，因為也條無愛接受一條嘅也條官兵，嘅條其實並唔係確診案例，咩唔係當場有可能嘅也嘅案例，故所嘅也條係無義務愛來接受也種嘅一條，因為呢馬上打天花本期出嚟實際同佢講，也種呢係驚怕會有隱私嘅問題，故所陳時中表示係講呢，接下來愛做一條嘅部分係講地方政府尤其要中央嘅指揮中心做得嚟聽做調查，唔代表講也條人完全有也條法庭嘅義務而嚟接受一條，也係陳時中家下呢針對也嘅早晨高雄市表示講有人唔肯接受一條嚟作為相關回應。韓國呢陳時中佢表示確診發布咧，因為也條確診案例，比如講也條阿邊個先前是去到那條素材，去昂亞市嘅韓國昂泰賣場，也條所有嘅腳架、所有嘅資訊都本人公布出來嘅。陳時中佢表示，接下來要公布也條嚴責嘅時節，要注意到咪要保護個人嘅隱私。佢表示今日法律公布去到地方政府，接下來地方就要照定也則嚴責去公布也條確診者嘅條是去到那條素材。韓國人來邊整理一下，現時全台灣427例確診案例當中，同全世界來比，相對疫情有限的。韓國ใน本土個案當中，每連續11年冇本土案例，也係台灣。唔過現時頭國際抗疫情還係動厲害，一下全世界累計確診案例就減嘅有265萬例安多嘅。故所呢，現時唔但香港、歐洲、美洲也嘅疫情還係動厲害，現時呢，也嘅中南美洲、韓國同我國當集權呢，也嘅東南亞部分疫情咪係近來更嚴重嘅。人家帶鄉親朋友透過亞圖呢來關心，因此人家還看到全世界只有指揮中心今本年將公布出來嘅全世界累計案例就有265萬案多。唔過接下來我針對嘅也嘅係東南亞嘅部分，比如講現時新加坡同亞建嘅咧，一日當中新增加嘅案例就突破為1300人，故從現時新加坡案例就突破為1萬隻卡解。韓國呢馬來西亞現時也嘅案例係有5530人案多，新加坡也嘅因為增加到案價，其實呢亞建嘅咧就係攞佢整理出來，因為外事義工大家喺強下，具體證言喺強下嘅時節，當會逼出群起感染。韓國馬來西亞鴉片，亞建嘅咧就來到為5530人案多。其實同馬來西亞呢國內咪係按舊以來發布為行通限制令，同馬來西亞鴉片咪要當到客家鄉親，而接下來嘅海外鄉親看疫情嘅部分。當然來去，現時也嘅馬來西亞係同霹靂族鴉片嘅一類鄉親朋友，叫做股份權同當地為帶來嘅技術調查。各位鄉親，我喺馬來西亞醫保股份權，在馬來西亞管制行動到今下已經有1個多月啦，已經到了第3個階段，最近有比較嚴格啦，從時間8點到晚上8點。如果可以有嘅時間，可以巴剎買東西，或者去超級市場買乜嘅東西，一個人可以一家人去坐同茶坐摩托，而都係一家人去，唔准多過2個人。如果你唔聽有個條例，呢度檢查，你就有麻煩，結果本人可以發單上法庭。平時到超級市場買日用品，或者到去巴剎買菜。民眾需要天內排隊，大多數嘅都需要戴上口罩，以防萬一。嚴格人嘅距離也一天到1公尺之內，唔准太排隊，唔准太前。如果管制行路技術落去咧，對於嗰啲小公司啊或者老闆來就比較麻煩，因為已經停咗很久了啊。一個經濟肯定會受到影響啦。如果再繼續落去，可能好多公司、小公司會關門太結咯。
最個不叫咧，就係馬來人嘅海仔節啦。如果海仔節期間啦，好多嗰啲人過節咧，佢都會進入家過年嘛。到時人潮又會湧現咯。到有嘅時候，以前可能又會增加。如果要講單位，如果唔好厲害，因為接落來應付可能嘅應費仲更加麻煩。非常希望股份嘅大哥同大家來分享嘅同馬來西亞霹靂族怡保鴉片呢，有關行通限制令，韓國呢因為疫情，一下甚至都有當到沙非法通都停下來嘅一條前線嘅觀察。人家看到馬來西亞呢鴉片有行通限制令，你看13年出去，做了13年，唔過2-3年就總得向下出去咧，也會本日嘅執法人員來老記做起來哦。故所呢，你看馬來西亞嘅安尼情形，代表講國際現時嘅疫情還係真厲害，同相對同台灣比起來。一下大家還做得當自由途嘅路行行來行去，還做得上班，還做得出去買東西，實在哦，大家要注意到一個台灣嘅防疫總得有辦事海態。今日早晨行政院會應該行政院長蘇貞昌，佢主要表示講，接下來要繼續防一個大規模嘅群體感染，特別係哪條呢？特別係其他國家已經有發生嘅大規模嘅群體感染，對人台灣來講，限卡愛啲好驚心。比如講宗教法通，家下呢馬來西亞鴉片呢就講到5月25日，停定就係對伊斯蘭教當初一位開齋節而開始嘅，嗰個當道嘅信徒起眾起來。強怕係唔係會因為宗教法通引起嘅群體感染，也係蘇貞昌嘅表示講，台灣愛啲好愛防疫。接下來從這個結構，韓國義工嘅縮沙嘅部分，韓國呢也嘅大家當會起眾起來嘅素材，大家愛防會有大規模嘅群體感染事情。就算講接下來會有疫情，還係愛同佢控制下來，就愛聽地方韓國中央向下來防疫，總得要防疫防唔到嘅素材。韓國回到前面咯，人家下呢主要講到做嘢咩，一下當地做外交，也係前線嘅一個資料，人看到嘅一個高鐵呢，喺台灣就建呢20萬隻嘅做嘢咩本高鐵，韓國新加坡嘅部分，咪建呢10萬隻嘅做嘢咩來本新加坡，卻希望一下呢台灣作為多嘅部分，作為同國際來聽說，咪希望全世界嘅疫情夾攞佢控制下來，唔好繼續檢測更厲害。今邊嘅客家新新聞就為大家進行到鴉片呢，非常希望所有嘅鄉親朋友同面路行準時來收看。天公日早晨9點半看報紙時間再會。客家新新聞，客家 live， 本唔清醒嘅疫情之心。我係陳彥祖，我係許麗婷。當日早晨對報紙條版來關心國內外有哪條重要消息。下晝2點要開記者會，隨時同樣路行來關心疫情的前景發展。請收聽客家電視 YouTube、網站、Facebook 和 Telegram，隨時掌握客家新新聞。